茶喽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玲玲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新干线的赤岗镇夜市，听说啊这里的擂茶特别有名，走，我们去尝一下，跟我们赣南的擂茶有什么区别？看这边一条都是这个擂茶，然后边上都是夜宵，全都是。我们就选第一家去尝一下。姐，你们有这个擂茶吗？有的。看一下。这个就是你们这个擂茶是吧？对，这个就是我们这里的擂茶。是的，来看一下。这个是芝麻吗？对，这是芝麻，还有那个茶叶。芝麻茶叶，然后还有什么食材？川香。川香。对，玉桂子。玉桂子。小灰。小灰灰，小灰是什么啊？反正就是一种调料，一种香料。哦，是。它是有几种口味的呀？有鱼腥草的，有蛤蟆藤。蛤蟆藤。这是药材吗？对，像这个我刚刚说的，你看它颜色就不一样，更深一点。对，这个颜色更深一点，鱼腥草的颜色也会变色，也会深一点。这个是什么？这里有鱼腥草吗？这是原味。原味。对，我给你们调2碗的原味的试一下，好吧？要不你给我调1碗这个原味的，1碗鱼腥草的。好，可以。鱼腥草居然有鱼腥草的，它是原味。原味。鱼腥草。啊，蛤蟆哼。对，蛤蟆哼，鱼腥草。哦，3种口味的。什么口味卖的最好？原味卖的最好。原味卖的最好。因为有些人他喝不习惯鱼腥草，但我今天一定要尝一下这个鱼腥草，看一下什么味道，我都没听过有这样的。原味是听过。可以。啊，给我冲2碗。这个都是用提前擂好的，是不是？提前我们擂的那个擂钵，就是那个擂钵。哦，那种大的擂钵。鱼腥草有人喝得惯吗？反正我是吃不惯鱼腥草的菜，有的人喜欢吃那个鱼腥草凉拌的。今天我们要尝一下这2个口味。在四川那边它叫折耳根。折耳根，对对对，这个就是冰水哈。对，提前冰好的。对，提前冰好的水。我们那边是冲的是开水，我们也会冲开，冬天。哦。这个冲出来有点像那个抹茶的颜色一样，是吧？味，所以它颜色很漂亮。哦，是嘞是嘞，这样它颜色就很漂亮。它刚开始要水放少一点，然后给它稀释开、化开来，然后再倒。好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熟芝麻放在这里，就会很香的。姐，你的衣服跟这个好搭呀！这个姐姐好漂亮，而且皮肤也特别好。来哦，小心。好，等一下还有小吃，有什么小吃？我们这边的特色小吃，一些酱饼、酱辣椒。OK， 都可以来点。你们就上一点。可以的。来尝一下这边的特产，闻一下什么味道。有一股闻得到一股药材的味道，但是我这碗应该是鱼腥草哈。哇，这个鱼腥草的味道就有点重了。等我喝不完，给我的摄影师喝。有没有粉丝想喝的？来，粉丝先喝。我们这边喝擂茶呢，以前的话，这个是标配哦，这标配。现在的小吃点心品种就比较多哦，这些是以前的标配。还有一个豆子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全是用酱做的哦。这个是南瓜干，这个是橘子皮跟茄子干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空心菜，这是酱饼，然后这中间的那里就是那个叫什么酱花生，反正万物皆可酱，就是把它拌在一起，然后晒干。朋友们，抢擂茶喽！看，你们先喝。看跟我们赣南的擂茶有什么区别？有点喝不习惯。我吃到了有一股很重的药材的味道一样的，但药材里面混着咸的，然后芝麻味儿也很浓。我尝一下这个口味的。好腥，这个那个鱼腥草的味道特别的浓。我感觉哈，我可能还是更喜欢喝我们这个赣南的，更香一点。有机会你们来了新赣，可以尝一下这边的擂茶，看一下是哪里的擂茶会更好喝一些。听说这边是从宋代好像就有这个擂茶了。他们做这个擂茶的一个好长的棍子，然后一个好大的擂钵，就这样，跟我们赣南那个是一样的。我们的赣南做法也是这样的，把那个食材全部都倒到这里面，一样的哈姐。
酱。打包回去给我妈妈他们尝一下，他们应该都没有吃过这个。就这样，这样看起来更好看哦。哎，是的。说实话，我还是更喝得惯我们赣南的这个擂茶，但是呢，每个地方都会有它自己的特色小吃。这次来新赣呢，我们喝到了自己的擂茶。看到自己的粉丝朋友们，你们的家乡有什么特色小吃？可以打在评论区啊，玲玲下次去尝一下。